Gandhi said, "Better to be violent if there's violence in our hearts than to put on the cloak of nonviolence to cover impotence." 大家好，我是阿翔，本期我们继续来看犯罪心理第十六个案子。纽约曼哈顿区52岁的出租车司机在他的车里被人杀害，他双眼被蒙住，刀从耳朵刺入，刀柄被折断在里面。而在此之前已经有两起同样手法的案件发生，分别是42岁的女租客和30岁的年轻男人。三起案件的被害人年龄、性别、身份各不相同，凶手作案没有固定目标。一般来说，被害人没有固定类型的，凶手几乎不可能停止杀人，类似于知名的12宫杀手，行凶30年都没被捕获。虽然目标没有联系性，但凶手的智商显然不低，他选择在雨天叫出租，在市区行凶而不被发现。他带着蒙眼布和刀子，明显是有预谋的。而蒙眼是个有情感因素的动作，证明凶手对杀人感到懊悔，不希望死者看见自己。杰叔和瑞德去到司机被杀的现场，发现周围都是废弃的旧楼，不可能出现目击者。计价器显示他在一个司机聚集的教堂门口上车，完全不会引起怀疑。亚伦三人来到女租客的家里，地址变更卡显示他刚搬过来不久，还没跟邻居认识，所以很难有人会注意到。血迹几乎都集中在走廊，死者先是被打了一枪，挣扎着要开门时又被凶手一刀刺中。而走廊是家中唯一没有窗户的地方，看来凶手是提前在屋里等着，选择一个合适的地带下手。而这些现象都进一步证明凶手在下手前经过非常严密的计划，先开枪制服受害者，说明他对自己的能力缺乏自信，可能有生理疾病或是身材矮小，选在晚上行凶，说明他白天有份稳定的工作。警员们对这些含糊的判断并不满意，只是身材矮小，白天工作根本锁定不了范围。吉叔也承认目前能知道的比较少，但有一点可以肯定的是，这是一连串带有审判性质的谋杀，凶手用折断刀把这种极端方式操作，体现出强烈的心理需求。这样的凶手除非抓到，否则不会停止作案，他可能成为纽约第二个山姆之子。不久之后，新的案件果然发生了。与前几起不同的是，这次的地点是教堂这种公众场合，凶手的胆子更大了。一位祷告的阿姨目击了过程，凶手穿着连帽衫，看不清楚脸。阿姨曾和他打招呼，但他并没有回应，似乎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。他的手就像弹钢琴那样不停抖动。他只杀了神父，但却没有杀害阿姨，这给 BAU 提供了一个重要信息。凶手的目标并不是随机的，而是有所选择的。这时女警长想起一年前被杀的神父曾因恋童癖被指控过，但后来他打赢了官司。瑞德还注意到所有的凶器都是碎石打造的刀，在埃及神话中，碎石是保护和惩罚的标志，他们经常用碎石武器来对付毒蛇猛兽，只要被它割伤，这些动物就不再危险。于是他们有了一个新的方向，受害者可能都是犯过罪的人，而凶手是为了惩罚杀人。加西亚立刻调查了被害人的背景，30岁的年轻男人曾被指控肇事致人死亡，女租客曾因用海洛因毒杀自己的男友，出租车司机有严重家暴史，而他们无一例外都被法庭宣判无罪。 BAU 据此给出了一个更具体的侧写，凶手不是随机杀人的变态，而是一个地下制裁者，他用碎石刀惩罚了罪人，然后像正义女神那样给他们蒙上眼睛。他在脑中创造了一个极端理想化的对错标准，他很有可能也是一次暴力犯罪的受害者，第一次出手可能是惩罚那个施暴者，但之后他逐渐产生一种对正义的过度敏感，把自己当做了正义女神的化身。他可能在刑事犯罪系统中工作，律师、法警甚至是法官，重点是那些没有解决的案子或是他们的受害者。他工作努力但默默无闻，一直被严重忽视。他说服自己这么做是为了崇高的理想，因此他会把自己淹没在人群中，尽量不被人关注。吉叔建议不要透露任何案件细节，否则会进一步刺激凶手，让他以此为荣。但为时已晚，制裁者的新闻已经上了头条，大有成为平民英雄的趋势，这无疑会给警方更大的舆论压力。就在瑞德正和筷子奋战的时候， BAU 短暂愉快的中餐会结束了，制裁者再次出手，而这次的受害者是一年前杀了两名港口警卫却逍遥法外的警察杀手。他之所以能脱罪，是因为干掉了唯一的目击者，而执法者现在杀掉了他，等于给自己增加了更多的正义色彩。有个记者不断的追加报道，倾向于维护这名执法者，甚至有一部分支持的民众还提交了一份希望他干掉的人头名单，俨然把这个凶手当成了罗宾汉。正如女警长所说的，这个城市太热衷于精神病患，任何极端的正义都可能被放大，导致凶手对自己的行为越来越自信，从神父杀到警察杀手。纽约警局的热线电话响个不停，许多公众反对警察抓他，他们希望制裁者继续干下去，
BAU 需要尽快停止这种势头，不能让一个罪犯真的成为英雄。加西亚很快调查了与死者相关的司法人员，涉案的律师、检察官和警员都不相同，唯一的共同点是四个死者都在中心大街的刑事法院受审。虽然把范围缩小到了一间法院，可他们很快发现根据侧写的特点在法院找一个人太难了。一个安静不引人注意的人，好多岗位的员工都是，对案件有自己的判断，不过是司法工作者的共有经历。就连吉叔和亚伦也曾抓到过一个残杀男孩的警官，却凭借妻子的证言和与法官的关系逃脱了制裁，直到他又杀了一个男孩才落网。正因为迟到的正义比比皆是，才让越来越多的人不相信正义本身，尤其是帮着凶手煽风点火的记者更是比 FBI 消息都快，还知道不少细节，不得不让人怀疑他与凶手有着某种联系。吉叔让 JJ 找来了这位消息灵通的记者，意外的是他对几个受害者的背景如数家珍，比警方都了解。吉叔拿出一张死者照片，问他对于把刀插入耳朵这种操作有什么看法。记者这才感觉到自己是被怀疑了，当他不符合侧写的描述，吉叔判定他不是凶手。但他提醒记者，如果想要借助这种新闻上位来改变自己婚姻失败、工作不顺利的悲催局面，甚至希望凶手不要被抓到，那是一种可悲且变态的思维倾向，而记者需要的只是如实报道。不久后，舆论的负面影响进一步扩大，脑残哥在中央公园枪杀了一名警员，并主动到警局投案自首。他声称那地方都是瘾君子和毒贩，他只是在伸张正义，前几起案子也全是他做的。但吉叔指出，直接枪杀并不是制裁者的一贯手法。脑残哥解释说自己的想法改变了，这个世界需要被人点醒，让大家知道他的存在。他对死者确实有一定了解，但在吉叔说到神父时，故意把他的死因说成是腹部被刺，这是新闻没有报道过的细节。脑残哥果然听不出问题，他不是制裁者，只不过是个有自恋症的模仿犯，想蹭热点借机出名，一个名副其实的脑残。但这也不失为一个机会，既然制裁者对正义有着偏执的坚持，如果让他知道有人用他的名义杀了一个无辜的警察，或许会让他感觉懊悔。于是 JJ 劝说那位记者报道了警察被枪杀的新闻，说制裁者手上沾了那个警察的血。吉叔推测他很可能因为愧疚去参加葬礼，他会一个人站在旁边，尽量不与其他人交谈，甚至连眼神接触也没有。虽然吉叔没在人群中看到目标，但女警长说的一句难以忘记葬礼的风笛声似乎给了他一些提示。而就在这时，摩根又提供了一个重要线索，他在整理庭审记录时发现缺失了出租车司机的记录。职员告诉他，法庭的书记员会每隔3到6个月将旧案资料录入到电脑上，而如果这样的话，最后能看到这起案子细节的人就只剩下书记员。对法官来说，书记员只是个无名小卒，不受人重视，他的手指会抖动，那是在重复打字的动作，他的脑子里会出现一些声音让他去杀掉那些有罪的人，否则声音就停不下来，那就是他刺穿耳朵的原因。亚伦立刻让加西亚查了这起结案子的书记员，结果全部都是一个叫马文的人，而马文的个人经历也对应了侧写结果，他的父母在一起抢劫案中被杀害，这可能是刺激他犯案的主要原因。他们立刻赶去法庭，得知马文今天请了病假，他工作的地方正对着正义女神像，昨天的新闻可能刺激他提前作案。FBI 闯进马文的家时，发现他一直活在父母去世的阴影里，意外保险金至今都没去领，他有一整箱的碎石小刀，看来他的目标还有很多，但要找出他的下个目标，就要破解速记器打出来的那些符号，但这是书记员专用的速记法，只有他们自己知道规律。吉叔决定从旧案资料出发，首先找出那些被判无罪的。根据目前作案升级的情况，下一起应该是个大案子。瑞德根据他制作的归档方法推断，马文具有强迫症，每一次结束任务后都会把所有档案重新读一遍，他一遍遍的阅读，最有可能会选第一时间吸引他的案子，而且被告会用同情、神志不清等原因来替自己开脱。按照这些条件，他们很快找到一些案子，被告人小黑声称被自己的父母虐待多年，于是就射杀了他们，双亲被杀与马文的经历很相似，对他的吸引力也是最大的。吉叔立刻联系了小黑的家，还没来得及说完，马文就冲进来射伤了小黑，但他显然是仓促作案，并且受到内疚感的影响，对小黑迟迟没有下手。警长提议直接用狙击手射杀，但吉叔坚持要先谈判，他知道马文停不下来是因为他脑子里那些声音，他劝马文别去相信那些，而要相信事实的真相。小黑的确被父母虐待，而且全国各地这种案子不胜枚举，他们顺口就能说出一长串，你无法一一把他们都杀掉。马文陷入了杀又不杀的纠结，他被那些声音折磨得很累，吉叔请他放下枪，保证自己会给他找个休息的地方。
马文突然放下了小黑，把枪口对准了吉鼠，不确定他是要交枪还是开枪，但他的确很危险。亚伦开枪击毙了他，也结束了他的痛苦和他脑中那些挥之不去的声音。制裁者的案子虽然结束了，但公众关于他的讨论却还在持续。有人说他是罪有应得，有人却仍坚持他所做的一切是对的，有人借此再提枪支管制，有人却从制裁者身上找到了一种安全感。但无论如何，他都是法律以上的罪人，因为如果我们不把判断的权利交给法律，又能交给谁呢？以上就是犯罪心理第一季第16个案子，喜欢这部剧的小伙伴还请继续关注更新哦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期再见。